这是现代版的黑暗森林，也是人类最接近毁灭的一次。数万枚核弹被推上发射架，轰炸机装载核弹头在空中盘旋，核潜艇抵达目标点，准备就绪，只需按下一枚按钮，地球将在顷刻之间陷入毁灭。而这一切都仅发生在半个世纪前，如今遗留下的上万枚核弹仍然左右着世界政局的走向，影响着世界格局的变动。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深入其底，那个让世界半只脚走在灭亡边缘的美苏军备竞赛。在二战期间，美国靠着战争大发横财，加上自己中立国的优势，境内并没有受到战火席卷，这也是成功的吸引了大批资本家入驻，让美国的经济以一种意想不到的姿态无限飙升。且在珍珠港被袭击后，美国为了尽快结束战争，还顺势研发出核武器，这一害人的杀器靠着强横的军事以及经济彻底碾压老牌的德意英法强国，成为新晋的世界第一强国。自此之后，各国开始巴结美国，想要抱住这个手握超级核力量的大腿。然而在这个阶段，还有一个同样在战争中没有受到太大影响，并且与美国意识形态完全相反的国家，苏联。早在二战刚开始时，苏联就利用了战略纵深，大规模地进行工业区东迁计划，随后在德国发动进攻时，苏联也恰好避过，没有遭到什么实质性打击，所以在战后迅速恢复了蓬勃的发展，成为了同时期能够对抗美国的强势存在。不过在那个资本主义丛生的时代，苏联作为无产阶级国家，一直被西方视为眼中钉、肉中刺，受到了所有西方国家的鄙夷与排挤。但社会主义的浪潮是奔涌向前的，整个东南亚包括非洲以及南美受到社会主义的影响，开始出现一个又一个无产力量加入到社会主义阵营中。从此世界成为了由苏联和美国牵头的两大对立阵营。起初西方国家还不当回事，但一个接一个冒出的共产国家让西方也渐渐感受到了极大的威胁。一直坚决反苏的英国首相丘吉尔此时率先站了出来，发表了著名的铁幕演说，直接将西方国家与苏联的矛盾摆上台面，火药味瞬间充斥着世界，一场新的战争可能随时都会爆发。但庆幸的是，美国虽然在战后一跃成为了世界第一，可国内的反战情绪依旧强烈，英国也在二战中实力大损，而其他国家更是无法应对苏联的钢铁洪流。可就这么认了吗？美国并不想就此罢手，他准备找一个新的方向将苏联彻底的击垮。随后在如何对抗苏联问题上，老美与西方盟友进行了多次商讨，可并没有实质性的结果。就在西方不知道该怎么办时，冷战之父乔治·凯南将一封长达8000字的电报发给了美国总统罗斯福，强调了美苏两国意识形态不同的问题，更是表明美国不能和苏联打仗，而是要实行一种遏制战略，不打热战那就打冷战，只要将美国主导的国际体系建立起来，苏联迟早会垮掉。而这个建议也被当时的美国领导人同意，开始大力发展以美国为主的世界体系，并同时实施对苏联的制裁。自此冷战彻底拉开序幕。然而事情的发展着实出乎西方各国的意料，罗斯福在对待美苏关系时还处于缓和阶段，这样的态度不仅延误了美国发展，还没有起到遏制住苏联的目的。直到杜鲁门上台以后，针对美苏关系又再次提出杜鲁门主义，也就是遏制共产主义的决定，而这个决策直接导致了冷战的全面爆发。刚刚开始时，美国就在西方各国的帮助下对苏联进行三方制裁，在政治上孤立，经济上封锁以及军事上包围，且只要世界上任何一个地方出现了共产主义运动，那么西方就会直接派兵，以产生威胁为由直接出兵干涉。这样的做法直接让美国牢牢地确立了自己在欧洲的霸主地位。可让美国没想到的是，此时的苏联也并没有因此放任敌人发展，反而悄悄地开始展开自己的计划。既然你们对我实施封锁，那我就大力发展国内经济。斯大林决定基于两个阵营和两个平行市场的概念，加强国家防御能力，以军事力量带动经济。从这里开始，美苏两国的冷战也向着军备竞赛开始转变。冷战时期的苏联到底有多强大，竟让美国联合整个西方对其进行制裁？自1945年美国引爆第一枚核弹后，世界进入到核武器时代，而杜鲁门也立马在国际上呼吁，要求所有国家的核武器研制以及核材料的生产必须接受联合国的管控，以防止核武器扩散威胁到普通民众的安全。然而在其他国家收到消息后却并没有马上同意，毕竟在那个时间段里，谁拥有了核武器谁就有了发言权。而第一个投出反对票的就是老美的对立国苏联。当时斯大林的意思就是，你既然提出这个建议，那就先
把你手里的那几颗原子弹销毁，咱们再继续往下谈。不过很显然，美国刚刚掌握了这么强大的力量，怎么可能忍痛放弃？于是双方的口水战开始了。面对苏联的无理要求，美国自然不愿意退让，最后苏联一生气直接退出了群聊，让自己的小兄弟去跟老美杠去吧。随即苏联也在暗地里进行着核武器的研发，而美国还依旧在国际上呼吁着自己的世界和平理念。这样的情况一直持续到苏联引爆了第一颗原子弹，这一声巨响把美国人的美梦吵醒了。美国的核垄断只维持了短短四年就被打破，这也成了美苏两国军备竞赛的导火索。苏联引爆完成核武器让美国坐立不安，认为苏联极有可能威胁到自己在国际上的地位，这就使得美国立刻开始加速核武器的制造，以此来对苏联进行威慑。在随后的时间里，美国再次制造出1436颗核弹，这个数量已经到达了让世界任何一个国家都恐慌的地步。然而就算拥有这样的力量，美国也并没有能力消灭苏联，因为在研发初期老美就是单纯的堆数量，却忘了思考怎么将核武器丢到远在地球另一端的苏联，只是一味的将核弹当作维持国际地位的工具。而苏联这边的情况也差不多，就算能够自主研发核武器也无法直接对美国造成打击。有意思的是，在这期间双方不止一次采用核武器作为威胁手段，想让对方放弃一些东西，可彼此都不知道对方并没有打击自己的能力。但在双方都恐惧彼此的情况下，核武器的增长却没有停止。不过让人意外的是，美苏的关系却慢慢陷入了平静。然而这样的平静却被苏联突如其来的消息打破。1957年，苏联宣布了一项重大技术——洲际导弹，能够直接打击6000公里以外的目标。这可把美国吓坏了，本来最近高高兴兴每天数着手里的核弹，可谁知道苏联不讲武德呀，一声不吭的原来是研究新东西了。如果说之前的美苏像牛仔一样相隔十米互相射击，那么现在就相当于苏联拿着枪顶在了美国的脑门，这也就导致了美苏核对抗的进一步升级。美国因为没有实施远距离打击的能力，所以就开始研发战略轰炸机，想要以此来应对苏联的超远打击。可就在同一年，苏联的另一条消息又一次在美国引爆。1957年10月，苏联发射了人类第一颗人造卫星，这个消息让美国民众也大惊失色。如果苏联能够把一个铁球送上天，那么是不是代表着苏联还能够将核武器从天上抛下来？面对这样的情况，美国直接派遣搭载核弹头的轰炸机不停地在苏联附近领空巡逻，只为苏联在打击美国的第一时间，美国也能迅速反击，对其实施核打击。为了保证威慑力，美国一共创造了700多架 B-52 战略轰炸机。而在此之后，美国再次研发出陆基弹道导弹和可以从潜艇上发射的潜射弹道导弹，来保证自己拥有二次核打击能力。而这三种武器也构成了美国的战略核三角。可尽管这样，美国依旧无法心安，毕竟苏联的武器能够在几分钟内抵达美国境内，而美国却只能被动地选择与苏联同归于尽。然而此时的美国军方却并没有感到恐慌，甚至因为苏联的崛起而感到开心，他们为了自己的利益不断夸大苏联的核打击能力，以此来向政府索要军费，并在1960年之后开始疯狂制造核武器。但殊不知在地球另一端的苏联也出现了类似的一幕，军方拼命强调美国实力，请求拨款扩大核武器库。就这样在短短一年内，双方核弹加起来已经达到了20000多枚，甚至一些威力极为夸张的武器也被苏联制造出来。最著名的核弹之王撒旦就是这个时期的产物。如果说美国的武器研制强调的是科技范，那么苏联要求的就是大和强。除了撒旦外，当时试爆的大伊万沙皇炸弹仅一枚便让大陆产生偏移。可就算如此，美苏两国也不敢停下休息，没有人经历过全面核战，也不清楚到底需要多少原子弹才能有效打击敌人。有人说只要在开战时能够存活200枚原子弹就可以对敌人实施反击，可谁能知道具体制造多少核武器才能存活200枚呢？然而这个问题已经没有人去考虑了，他们只想着要造更多的原子弹以此来威慑对方。但美国却遇到了一个问题，拥有超远程打击能力的苏联如果在美国总统选择外出时向其境内发射核弹，他们该如何在几分钟之内向苏联进行核反击呢？冷战时期苏联仅需几分钟就能对美国实施核打击，而老美的应对方法却只是一个简简单单的公文包。1962年，为了防止苏联随时可能到来的原子弹，美国率先使用了核公文包。
他们的领导人在出行时总会随身携带并且寸步不离，这就是人们常说的核按钮。可里面装的真的是一键启动核武器的装置吗？其实包里面装的不是简单一个键位，而是核战略部队联络的工具以及启动的密码卡片，能够在苏联实施核打击时迅速与美国军方取得联系，以此来确保核武器能够顺利发射并反击。这个消息却让苏联陷入了恐慌，如果哪天美国领导人脑子抽抽了，直接启动核武器无差别轰炸，那岂不是苏联就会直接陷入混乱？可仅仅过了没多久，苏联也开始使用类似的公文包，自此西方国家的人民也陷入了恐惧之中，生怕下一秒两国就使用核武器互相发起进攻。作为大规模杀伤性武器，为何不是国家大部分人来选择是否使用，而是让个人来掌控呢？其实这也很好理解，在美苏两战时期，双方已经将核武器库扩大到了惊人的数量，虽然这些核弹被各地军事部门掌控，但最终的发射权还是得交给国家领导人，因为他们始终担心风光无限的自己下一秒会不会就被几百枚核弹盯上，这时候再临时返回办公室去联络指挥部，那黄花菜都凉了。并且美国对于核武器打击做出模拟，如果突然遭遇到了苏联的打击，最好的情况也仅仅只有20分钟让美国领导人决定是否向敌人发射核弹的选择，所以才会选择将核公文包带在身边，以确保自己被炸死前把敌人也炸死。可在双方都有这个想法后，场面也只会再次回到互相僵持的阶段，冷战还在继续，军备竞赛也没有停止。直到80年代初期，美国拥有 2.6 万个核弹头，爆炸当量为 47.41 亿吨 TNT， 而苏联更是达到了 4.5 万枚，威力更为强大，比美国高出近30亿吨当量。此时的两国在核武器方面已经达到了巅峰，然而双方再一次默契地发现了自家的弊端，那就是核弹发射井不能移动。如果某一天敌人发射一枚核弹把自家发射井都给炸平了，再朝着首都来一发核弹，那不用打了，灭国也不是没可能的事儿。所以两国也默契地开始了反击力量的研发，这不同于美国派遣到苏联附近来回乱窜的轰炸机，那只是最低级的手段，如果任何一方能够拥有移动发射井，那么来自对手的威胁将会大大降低，反而自己手握的筹码会相应增加。在这样的情况下，核潜艇被顺利研发出来，不仅能够潜伏在深海中难以发现，也没人知道它会出现在什么时候什么地点来个突然袭击。在这样的背景下，苏联直接研发出当时世界上最大的弹道导弹潜艇，也是目前为止世界上人类建造的最大核潜艇台风，还一次性建造了六艘，比同时期美国的核潜艇还要大了两倍还多，能一次性发射200枚核箭头，顷刻间摧毁任何目标。这个时间段中，美苏两国的军事力量已经无人能敌了，可以说这些武器只需要一半就能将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国际秩序打破，如果全部出动，地球也可能毁于一旦。可当时的国际局势已经慢慢向着和平发展，虽然核武器能起到威慑作用，但实际起了冲突也不可能直接把王炸扔出来。而面对这样的情况，威力巨大的非核武器便接连问世。90年代初期，激光坦克光棱横空出世，主要作用就是毁灭敌人的通讯设备以及瞄准工具，这也是首款坦克与激光相结合的武器。不过苏联还有一款坦克也在冷战时期极负盛名，那就是 T 系列坦克，号称攻击范围之内不会有人生还，但相较于陆地设备，苏联突然发布的一款飞机米格25则是打破了美军称霸天空的神话，这是世界上第一款速度超过三马赫的战机，多次刷新世界飞行记录，大有碾压美国之势。不过作为空中大佬的老美自然不甘落后，原本美国就倾向于空中优势，研发出黑鸟侦察机以及女武神轰炸机，都是当年响当当的武器，更别提压箱底的 B-52 轰炸机了。也正是有了这些武器，才让美军在各个战场上包揽了制空权。但苏联也寸步不让，双方你追我赶，研发出了不少远超那个年代的先进武器，并且对其他国家也产生了深远影响。然而不管是什么武器，终究是朝着摧毁的方向发展，军备竞赛中对世界影响最大的还是人类对太空的幻想得以实现。而美苏两国最终的决战还要说到太空竞赛，可谁能想到这场比拼的主要核心竟然是因为两名罪犯。太空技术比拼明明是美国先夺一城，却被苏联反将一军，掌握核心技术人才的老美是怎样把自己玩坏的？二战时期的德国不管从军事、经济、科技
际任何方面都是同时期的其他大国无法相提并论的，但他们错就错在思想，也正因为如此才使得各国联合起来对德国开始讨伐。而在战争结束后，美苏两个大国也顺势将德国瓜分。就在两国军队进入德国境内以后，国内突然收到了一则消息，让领导人急忙致电前线，交代了一个极为重要的任务，那就是寻找一个人，冯·布劳恩，他就是纳粹最强武器 V2 火箭的制造者。虽说是最强，但因其命中率太低，所以无法成为德国翻盘的关键。可美苏两国却深深明白这款火箭意味着什么。在那个飞机还停留在螺旋桨的时期， V2 的射程就已经达到了320公里。更重要的是，这是人类首次创造出的有能力进入太空的装置。当然，美苏的目的并不完全是为了这款武器的研发图纸，真正想要的还是它的设计者，德国罪犯冯·布劳恩。为了能够将其带回来，美国直接出动了冯·卡门以及当初还在美国留学的钱学森，想让二人以沟通交流的借口将布劳恩带回美国。可谁曾想，这就是多此一举。其实布劳恩早已看透了德国的品质，无端发起掠夺的行为也是布劳恩无法忍受的，并且因为美国实力雄厚，早就想要投奔了。因为这个项目本就是个烧钱的活动，要不是自己已经有了构思，希特勒也不会支持自己造出 VR。 但布劳恩向往的是太空，德国却只想借他之手来发动战争，所以在布劳恩知道美军要来时立马上车跟着回去。他的研究成果以及整个团队也被全部运往了美国，这个消息却让苏联急坏了。没能掳走在德国火箭的灵魂人物，就只能在美国人的餐桌下捡一些残羹剩饭。可布劳恩的设备苏联军方从来都没见过，完全不知道有什么用，无奈之下只好请出苏联军方的神仙科罗廖夫，他正是这场斗争中的第二名罪犯。当初为了搞火箭滥用职权，肆意花费国家资金，虽然目的是好的，但那个年代没有人理解他，从而被官方逮捕，成为了一名劳改。直到德国 V2 火箭的问世，苏联军方也明白当初科罗廖夫对于太空的想法是对的，这才使得他被证明，并且成为了美国布劳恩的强劲对手。自此一场美苏之间的太空对垒也正式开始。但相对于被苏联理解的科罗廖夫，布劳恩却并没有那么好的机遇。虽然美国希望得到他的技术，可毕竟布劳恩是德国罪犯，难免心存芥蒂。随后以不愿意让德国人掌控技术为由，处处为难布劳恩，加上他原本就是为了资金而来，美国生怕他卷钱就跑，这样的猜忌更让美国不敢放宽权限。而此时的科罗廖夫却接受了苏联方面的大力支持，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苏联竟率先美国一步，在1957年成功将人类第一颗卫星送上天。而这颗卫星正是科罗廖夫脱胎于 V2 火箭研发的 R7 火箭。不仅如此，同年11月3日苏联第二颗人造卫星再次升空，消息一经曝光立马引发全世界的关注。然而苏联的步步高升对美国来讲却是雪上加霜，面对如此压力，老美也不再纠结，决定让布劳恩抓紧研发火箭，准备着手展开人造卫星的发射工作。直到1957年12月6日美国先锋号火箭进入发射台，可上天却对美国约束布劳恩的行为做出了惩罚，火箭刚刚离开发射台两秒就原地爆炸了。而布劳恩也明确表达时间太紧张，如果能够给予其充足的时间，那么肯定能造出让美国满意的火箭。幸好老美迷途知返，决定全力支持布劳恩放手一搏。而这一次火箭天才布劳恩仅仅用了3个月时间就研发出了木星 C 火箭，并成功携带人造卫星升天。这一刻美国群众也癫狂了，开始大肆宣扬本国的火箭技术。但就算如此，也仅仅是美国对苏联的追赶罢了。对比科劳夫的 R7， 木星 C 的推力才仅仅达到了 R7 的1/10。不过当时美国的这位天才并不知道自己的成果会远逊于苏联，更不知道在地球另一端还有科罗廖夫这样一个对手。不过这并不妨碍太空竞赛的进程。1959年10月苏联成功拍摄了世界上第一张月球背面的照片，并在两年后直接将人类送上了太空。这些成果无一不预示着苏联好像已经成为了这场冷战的胜利者。虽然美国也成功将人类送上太空，但人们似乎只记得苏联的加加林，而不是美国的谢泼德。就在苏联认为自己将顺利接管比赛碾压美国的时候，意外发生了。刚刚接触太空的美国竟敢口出狂言，说要让人类站在月球上。美国著名的阿波罗计划竟然是为了和苏联赌气。这是冷战期间美苏两国军备竞赛第三场比试的关键节点，人类登月计划。
1961年，美国总统肯尼迪说，十年之内送人类上月球。然而在这之前，太空实力最强的苏联也仅仅是让宇航员走出火箭舱门，在太空中漂浮了一小下。实力强横的苏联还没有让人类登陆月球的想法，美国就敢口出狂言，让人踩在月球面上。当时的苏联根本不相信美国会举全国之力来完成这个不切实际的想法。可谁能想到，美国不仅这么做了，并且进展也直接公之于众。1961年，美国直接发射9个探测器登陆月球。此时得到苏联领导人赫鲁晓夫也急忙改变态度，出台了载人登月的计划。为何这么着急？就因为他发现美国好像并不是说着玩玩，而是真的掏出家底来支持布劳恩的技术。说不定这个计划会让老美一改颓势，超越苏联，成为太空技术第一大国。当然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苏联的灵魂人物克洛廖夫因为操劳过度已经快不行了。如果不赶紧实施计划，那么等到他挂的那一天，苏联也将再无翻身之地。可天不遂人意，1966年1月59岁的克洛廖夫突然在医院病逝，苏联的太空技术也陷入了停滞期。尽管这位灵魂人物已经有接替者，可那个时代并不是每个人都有机会成为一个国家的灵魂人物。苏联随后连续发射的4发火箭都毫无预兆的失败了，苏联的大航天时代也戛然而止。但美国的布劳恩却迎来了自己的高光时刻，不仅设计的火箭没有出过任何事故，更是推出了史上最强推进器土星5号。直到1969年7月21日，美国的阿波罗11号载着3名宇航员飞往月球。当阿姆斯特朗踏上月球表面的那一刻，整个美国乃至整个世界都沸腾了。虽然这是美国战胜苏联成为冷战胜利者的关键点，但这也是人类迈向宇宙的一大步。而前后的20多年，美苏两国争霸时期也成为历史上航天技术进步最快的时期。不过苏联在这之后便陷入了困境，其他方面已经难以突破，航天技术更是无法取得有效进展。不过这些事情并不能动摇苏联的地位，毕竟军事实力还摆在那里。但另一大因素却直接导致了苏联走向了分崩瓦解，那就是社会制度的问题。作为社会主义阵营的老大哥，苏联成立也仅仅只有几十年的时间，所以有优点也会有缺点。但这里并不是说资本主义就优越，而是苏联没有像我国一样去实打实的以国家出发改变一些政策。社会主义制度的最大优越性在于集中力量办大事，往往在发展经济上速度会非常快，但最大的弊病也是在领导人身上。毛主席作为新中国的领导者，无疑是带领中国走向了社会主义制度的另一个巅峰。然而苏联却因为连续几任领导人离世，导致国内政治动荡，新的继位人又无法妥善地安排新工作。当时以戈尔巴乔夫为首的高层领导更是直接背弃马列主义、核科学、社会主义，对共产主义、核社会主义的信仰逐渐动摇，而民众信仰也随之动荡。加上当初美苏两国军备竞赛时，苏联毫无顾忌地将全部资源用来对抗美国，国内经济也逐渐落寞。不同于二战后经济迅速崛起的美国，尽管斯大林建立了非常高效的经济模式，但刚刚进入到发展阶段，德国就打来了，这让几十年的建设毁于一旦。况且像苏联这样依赖出口石油的国家，就相当于自己花钱打自己。毕竟美国赚的钱很大一部分就是自己小弟卖给苏联的石油，双方的玩法都不在同一个层次。尽管中期苏联靠着太空优势扭转战局，但最后还是被扳回一城。在这样的国情下，靠着军备跻身强国的苏联也迅速跌下了神坛，所以最终苏联的解体已经是命中注定的。而在这之后，美苏争霸也对后世产生了深远影响，不仅仅是美国，整个世界都在这期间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美国自诞生以来只畏惧过一个国家，那就是苏联。而这其中的根本原因就是因为苏联拥有一个足以彻底毁灭西方世界的意识形态。尽管两位霸主的斗争以苏联解体而告终，但在这期间产生了无数传奇。作为胜利者的美国更是在各方面达到了当时的世界巅峰，军事方面也再也没有了威胁，这也让美国开始大量减少军费，并将资源通通投入到重工业上。而这样的方向也是一些大国和发展中国家的目标，其中最为明显的便是力争主导欧洲事务并分享世界领导权的欧洲联盟。苏联解体后第一继承人俄罗斯，以及努力成为政治大国的日本，还有积极推动建立国际新秩序的中国。也正是因为这几个国家的崛起，让世界转变为一超多强的格局。但回顾整个冷战，这个占了20世纪三分之一的世界，不仅是美苏两国在物质层面的国力对决，更是两大阵营在精神上的战略较量。就算苏联解体了，冷战依旧没有结束，只不过是以另一个形式、另一个角色去延续。俄罗斯代替前苏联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可以彻底毁灭美国的国家，这无关乎经济或者科技，只因为当初苏联留下的宝藏撒旦退役了，远超其威力的萨尔马特又被研制出来，这就是恐怖的核平衡。不过在这个前提下，是全球化的影响，随着时间的推移，世界各国却发现冷战后真
真正的赢家好像并不是美国，尽管他们在冷战之后就开始鼓吹全球化并以此来自居，可在此之后的全球化实验中，美国已无法适应自己定下的规则，又或是说美国高估了自己的能力，以为短时间内可以掌控全局，殊不知还有更多的未知因素阻碍了自己发展。当然也不是继承了众多遗产的俄罗斯，尽管军事实力排在世界前列，但人口问题依旧是阻碍其成为霸主级国家的重要因素。实际上在这场较量中，我国才是真正的赢家。当初提出的全球化概念之所以能够被世界各国所接受，不仅是因为大部分发达国家的投票，而是广大发展中国家也同意。然而在此环境下，中国就率先开始失一长技以制夷，学习西方后再打败西方。也正是因为如此，当初我国并没有选择直接进入到苏联的圈子里，就算导致中苏关系恶化，可随后的事态也算验证了毛主席的高瞻远瞩。朝鲜是从一开始就跟着苏联进入到社会主义圈内，而在苏联解体时，朝鲜也陷入到了危机中，这就是其中的一大弊端。但我国当初因为尼克松的关系选择与美国交好，也印证了对手段的选择与调整。回顾整个冷战，就算结局是壮烈的，可造成的影响依旧深远。不同社会制度的国家在长期共存中，都不同程度的从对立方那里借鉴了经验并吸取教训，从而用于内部调整和改革，推动了世界的整体发展，这也是世界多极化形成的重要因素。普京曾说过，不怀念苏联的人没有良心，想回到苏联的人没有脑子。苏联固然是民族的灾难，这也导致俄罗斯因此被抛到第三世界国家的行列中，不仅文化水平受到影响，教育体系以及卫生体系通通遭到破坏，但在某种意义上说，或许也是世界格局的一大幸事。正如那句老话，因为真爱和平，我们回首战争，如今再次回顾冷战，更为了更好的超越冷战。这或许就是当初美苏两国争霸给我们留下的最重要的启示吧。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有什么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